今天李医生诊所开始和大家一块分享怎么治疗咳嗽，也就是说怎么用中医治疗咳嗽。大家知道咳嗽呢是一个非常常见的一个症状，它可以发生在很多的疾病身上，比如讲感冒可以咳嗽，老慢支、气管炎可以咳嗽，肺炎更可以咳嗽，还有这次新冠病毒感染引起的咳嗽是主要的症状。当然了，在肺结核也是会咳嗽，肺癌也是咳嗽。那么在这里，中医治疗咳嗽，它和西医有什么不同的地方呢？西医治疗咳嗽肯定是针对这个病，肺结核就用青霉素、链霉素，对吗？肺癌开刀化疗，然后呢，气管炎也是的，用消炎药，这当然是非常有效的。那中医呢，就更有效了。中医的有效在哪里呢？它主要是辨证分型，它把咳和嗽是分开的，咳有声无痰叫咳，嗽是有痰无声叫嗽。那么加在一起，咳嗽就是一定要有痰的，咳嗽有痰的症状叫咳嗽。那么咳嗽我们分为外感和内伤两大类。外感的咳嗽呢，一般的都是病程比较短，而且发病比较急，这个时候呢，就可以用中药进行一些对症的治疗。但是外感的症状治不好，就会伤及内脏，然后就变成内伤的咳嗽。所以内伤的咳嗽呢，是病程长久的，身体虚弱的。最后我们中医就讲五脏六腑皆令人咳，就是说五脏六腑都可以引起咳嗽，但是它的主要的辨证的病机的病位是肺。大家知道咳嗽发生的时候是肺失清肃，肺为什么失清肃了呢？它平时正常的肺是呼吸的，是苏部的。那么当有病的时候，你感染了外邪，你受凉了，受热了，或者是感染病毒了，你比如讲这次新冠病毒，它就直接侵犯了呼吸道，侵犯了肺脏。那么这个肺这个时候开始病的时候，它就不能工作的像以前那样有条有理的苏部了，它就变成了肺失清肃。这时候它的一个病理的反应就是咳出来，要把这个病邪咳出来。所以咳嗽呢，也是病机的一个反应。在咳嗽的时候呢，还有小孩的百日咳，那么这些都是咳嗽的范围，中医治疗的范围。那么我们在国外用中医治疗这个咳嗽是怎么来做的呢？李医生诊所首先接待病人的时候，仍然是用四诊望闻问切这个办法来把病人的第一手资料采集到手，诊断出你是外感的咳嗽还是内伤的咳嗽。假如这个病人告诉你，哎呀，李医生，我咳嗽了几天了，3天了，以前有过吗？没有过。那么你受凉了吗？对呀，我受凉了。那很简单，就外感咳嗽。这个咳嗽一般的来讲，你辨别它是风热的还是风寒的，它的脉搏，它的舌苔，它咳嗽的痰的颜色，它的脸色综合起来，你就可以给它用适当的中药来进行调理。这种外感的咳嗽是很好治疗的。你比如讲风热的咳嗽，我们用商居饮、商叶、菊花、薄荷、连翘、猪叶这些清热化痰、运肺止渴的方法，效果就可以了。但是有人告诉我，李医生，我得了新冠了，我咳嗽的非常的厉害，然后痰里还带血，这个时候你是不是商居饮就够了呢？不够，这个时候麻黄要上来了。麻黄是治疗咳嗽的一个重量级的中药。前几天孙培林教授，在比利时的孙培林教授给我们讲了一课，受益匪浅。麻黄在新冠病程中的
卓越的贡献，我们国家有一个清肺败毒汤。这个清肺败毒汤在我们英国的土地上抢救留学生的时候，也起到了非常大的作用。这里边的主要就是麻黄啊。这个时候呢，没有麻黄，那么一般的新冠病毒的咳嗽也是属于外感类型的。真正到了后遗症期了，就变成内伤的了。这时候变成内伤以后呢，就不是仅仅的用这种宣散肺的方法来治疗了。我们仍然把话题停留在外感咳嗽上，因为毕竟在咳嗽中间很大一部分人是外感咳嗽的。你比如讲，你感受了风热，或者感受了风寒，痰是稀的，脸色是白的，舌苔也是白的，流的鼻涕是清的，这个时候他怕冷的，我们要给他用3奥汤，用生姜，用桂枝，用商叶，也要用麻黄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把他的内体的寒给他去除掉，他的咳嗽就会好。然后还有风燥的，你比如说你感染了燥邪，到秋天很燥的时候也会有这种咳嗽引起的。这种咳嗽引起的时候还会有点痰里带血，那个时候呢，我们这时候要用点梨皮啊、贝母啊、桔梗啊这些药来进行治疗，还配合一些南沙参啊。像这种外感的咳嗽呢，一般的病程都比较短，但是呢，如果你不及时治疗的话呢，它就会转到慢性的叫内伤的咳嗽，变成慢性的咳嗽。但是这种外感的咳嗽呢，也是的，每年都可以重复感染，这个也不叫内伤咳嗽啊。你说我去年这个时候也是的，感染了，咳嗽几天好了，这证明他的体质呢偏虚一点，但是还没到内伤的咳嗽。如果处于外感咳嗽经常发的朋友们呢，在咳嗽没发的时候，你就可以进行一些治疗。比如讲，现在进了3伏天，冬病夏治就要开始了。我们今后要有一个冬病夏治的专题，今天不作为主要的来讲啊。那么下边呢，我就给大家介绍，一旦你得了内伤咳嗽，那么怎么办？内伤咳嗽大家可以理解为，就是说我外感咳嗽没有治好，我的痰没有清理完，有痰有火引起了内伤的咳嗽。这个咳嗽呢，就是5脏6腑皆令人咳，最主要的是肺、肝还有肾。这个肝火上炎的时候，大家知道怒伤肝，我们生活中经常会遇到生气的事情，如果我们控制不了自己的情绪，就会发怒。当怒火冲天的时候，肝脏容易引起伤害，它就变成肝火上炎。肝火上炎以后呢，它就会伤肺。这时候的咳嗽呢，就是胸胁疼痛，你2个胸胁都是痛的，口干口苦啊。这个时候还有呢，就是你的这个痰热淤在心中，淤在身体内，这种痰热吐出来的痰呢，是黏黄的、粘稠的，甚至于成块的，久治不愈啊。这个时候还有呢，最后呢，就是说痰湿，就身体里边呢有大量的痰湿在里边，就像脾不湿健运了，然后呢，身体胖胖的、肿肿的，脸色也是白白的，像这种情况呢，也是我们中医治疗的范围。这些最后的阶段，就是到了肺阴耗伤的时候，这个时候人消瘦、低热、吐血，这个时候的咳嗽呢，要考虑肺癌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我们也有我们的中药叫沙参麦冬汤来进行治疗。沙参我刚才讲了，南沙参和北沙参，南沙参是运肺的，北沙参呢是治肺的，所以呢，我们一般的都用南沙参啊。那么养肺阴，这时候特别的重要。在内伤咳嗽中间呢，最主要的就是化痰湿、养肺阴。当痰湿的病人来讲的话呢，我们一般的用发半夏放在方子里边，半夏是去痰湿最好的一个药啊。当那个痰热吮肺的话呢，我们用三栀子、黄芩这些来清理肝火。所以说呢，当你咳嗽
到一定程度的时候，转为内伤的时候呢，一定要用中药来调理。这样的话呢，你会得到非常好的治疗。谢谢大家。